也来迎接店长，对不对？所以呢，赶快让我们用热情的掌声欢迎我们今日的沙威二十一代言人金允乔出场，欢迎！哇，来云乔这边，哇，真的非常非常的漂亮耶！哇，来云乔这边麦克风。Hello， 大家好。哇，大家好。哎，给个回应码来。感觉对不对？可能真的非常的瘦。哎，那允乔啊，这边想问一下，最近是不是非常忙？因为最近在七月有一场之前拍的电影要上映，叫做《风云高手》。风云高手。哦，所以这场《风云高手》在七月什么时候？7月8号首映。哦，那除了电影之外呢，有没有其他的一个作品最近有在忙的？就是风云的电影是刚出来，那我还刚拍了一个那个台北市运动中心的微电影。哦，微电影，我最近在捷运上跟一些科网上。哦，那已经出来了吗？哎，好像还没，好像还不是。好了，对，马上先跟各位预告一下，那也希望各位现场朋友们记得7月8号，好，7月8号我们允乔所拍的电影哦，就会直接上到了。好，那除了这之外呢，今天允乔啊，其实你是第一次代言我们沙威，对不对？对。好，那代言我们沙威二十元的商品呢，可不可以跟我们来做一个就是商品的一个体验呢、啊？你觉得看到这款商品，从第一眼到你试穿到你代言，这样一个历程，都跟各位女性朋友分享一下。我想要跟大家说一下我试的这一套。哦，这一套是不是？对，我觉得它很特别，很可爱。是女生，其实我知道它年龄层在7岁到99岁都很喜欢的一个卡通人物。哇，Hello Kitty 真的。对，然后他们就是竟然有跟 Hello Kitty 有合作，然后在花边做了 Hello Kitty 的图案。哦，对，那我就觉得它除了穿着的时候是包覆性非常的好，是有女生很强调的体重多高以外，然后是。它这样子的设计跟颜色会让我觉得搭配衣服非常方便哦，所以其实今天啊，你看到这么抢眼的一个色系，其实在允乔今天搭配这样的外衣，也不会觉得很奇怪，甚至你会觉得特别的匹配，对不对？露出来一点点也不会觉得露出来一点也不会觉得很尴尬哦，没有错。所以其实我们沙威在经典的这一款新品上面呢、啊，跟 Hello Kitty 做结合，好，那甚至呢，在我们的经典上面，刚刚允乔都有提到的丰胸的一个效果哦，对不对？所以呢，可以看到哇，允乔她现场哦，你会觉得很开心哦，呈现的这样一个胸型的感觉呢，是非常的漂亮的。好，那允乔这边呢，可以跟各位女性朋友们稍微分享一下，就是你平常呢都会怎么去选择这一套内衣呢？平常自己选也是第一个，就是先看款式、颜色跟它花色是自己喜欢的，然后还有它的钢圈会让你觉得穿起来是舒服的，因为有些钢圈其实会卡在骨头，或者是会容易穿出来就会不舒服。对，然后还有它那个厚度是会让肩膀是会比较放松的。哦，所以肩带的地方也很重要吗？对，也很重要。